世界的人都喜欢吃蔗糖，因为蔗糖能够给人带来奇妙的味觉体验，使人愉悦，并使人成瘾。所以蔗糖从诞生那天起就受到了人们的欢迎。自从资本控制了蔗糖，就开始了现代意义上的蔗糖贸易。从蔗糖跟资本结合的那天起，蔗糖带给人们的就不再是单纯的美妙感觉，它更多的是代表着战争和奴役。一部蔗糖的发展史，其实就是一部血腥的战争史。唐太宗李世民建立了强大的大唐帝国，一时间万国来朝，前来朝拜的天竺国就是古代印度，送来很多贡品，其中一种名叫石蜜的贡品引起了李世民的兴趣。所谓石蜜，其实就是蔗糖，是从甘蔗中提炼出来的。当时高度文明的唐朝并不生产这种东西，李世民非常希望得到生产石蜜的技术，因为有了技术就可以自己生产，随时都能吃到可口的石蜜，而不用等着天竺前来进贡。李世民就派出王玄策、蒋诗人带领30多人的一个使团出使天竺。大唐使团途经达摩迦伦国的时候，遭到谋朝篡位的大臣阿罗那顺带兵伏击。后来王玄策、蒋诗人逃脱，从附近小国搬兵打败了阿罗那顺，并把蔗糖技术带到了长安。这次战争说起来是因蔗糖技术而起，但是并不是蔗糖本身造成的，但它却是一个象征，象征着蔗糖的整个发展史。欧洲人最初也没有掌握蔗糖技术，蔗糖技术是从阿拉伯国家传过去的，所以在欧洲，蔗糖曾经是奢侈品，只有贵族才享受得起。这种奢侈品还被欧洲人用来治病，这一点跟中国有点相似，因为蔗糖在我们的中医里也是可以入药的。随着欧洲资本主义的发展，在资本的推动下，欧洲人开始在西西里岛和塞浦路斯等低纬度地区种植甘蔗，但是欧洲的大片地区纬度都很高，不适合种植甘蔗。欧洲生产的蔗糖根本不能满足欧洲人的需要，欧洲的贵族和皇室成员为了品尝一下蔗糖的甜味，有时甚至装病，因为珍贵的蔗糖是放在药柜里的。这不仅说明欧洲是多么缺糖，也说明欧洲人对糖又是多么的渴望。但是同时代的东方大国，蔗糖技术却有了长足发展，我们已经能够制造出洁白如雪的白砂糖，我们的中医里也有蔗糖这味药，中医大夫动不动就能开出白糖6两这样的药方，足见白糖在我们国家多么普通。意大利人马可波罗在1275年时来到元朝，他在东方大国游历了17年，写成了著名的《马可波罗游记》。在这本书里，马可波罗不光向欧洲人介绍了神秘的东方大国，还顺便告诉欧洲人，东方大国有欧洲人渴望得到的蔗糖，那里的蔗糖多到数不清，一船一船的往外运。教科书上说，哥伦布发现新大陆是出于统治者殖民的需要，其实他航海真正的原因是寻找蔗糖。哥伦布到英法意葡等国游说，希望得到国王的资助，但是都遭到了拒绝。后来他来到了西班牙，找到了西班牙国王，他只说了一句话，我帮你寻找东方大国，那里有吃不完的蔗糖。西班牙国王欣然答应了，但是当时的航海技术实在太差，哥伦布的船队跑偏了，居然跑到了美洲。哥伦布发现美洲以后，当然没有找到蔗糖，但是他寻找到适合种植甘蔗的地区。1493年9月25日，当哥伦布第二次去美洲的时候，就带去了甘蔗种苗。这次他发现了多米尼加岛，那里适合种植甘蔗。从此，在加勒比海的群岛上，很快就冒出了一片片的甘蔗园。西班牙在美洲海岛种植甘蔗，遇到的第一个问题就是劳动力问题。但是葡萄牙人的做法启发了他们。原来葡萄牙在殖民非洲的时候，从非洲带来了好几百个土著黑人，那些黑人身强力壮又能吃苦，他们有的在贵族家里做保姆，有的种田，还有的开矿，这些人任劳任怨，到死无悔。西班牙人马上有了主意，何不让黑人去种甘蔗呢？他们带着布料、酒和武器来到非洲，慷慨地送给黑人酋长。他们给酋长的要求是从其他部落里捕捉黑人，那些弱智的酋长居然真从邻近部落里捉来黑人，而他们自己的部落成员也让西班牙人用同样的方法给掳走。当然，不光西班牙人掳走了大量黑人，其他的欧洲列强也参与到了这场奴役黑人的勾当中，罪恶的黑人贸易从此开始了。有大约60%的黑人被殖民者逼迫种植甘蔗和生产蔗糖，生产的蔗糖源源不断地被运回欧洲，为殖民者带来大批的美味以及大量的利润。但是欧洲人在品尝美味的时候，每一粒蔗糖里都包含着黑人奴隶的血与泪。从美洲运到欧洲的一船船蔗糖让西班牙人大赚特赚，这让后起的殖民者比如英国和法国非常眼红。西班牙人抢了美洲的土地，又抢来非洲的劳动力，生产出来的蔗糖堪称一本万利。
既然你西班牙靠抢劫发财，为什么我们就不能呢？1522年，法国国王指使海盗在苏尔群岛抢劫了3艘西班牙的商船，其中一艘装的是蔗糖，2艘装的是珠宝。从此，加勒比海盗名扬天下。英国海盗也不甘落后，从西班牙商船上抢走了价值10几万英镑的蔗糖。而且英国人依靠抢劫发展起了强大的海军。等英国的海军足够强大的时候，他开始挑战西班牙的无敌舰队。1588年，英国舰队打败西班牙舰队，结束了西班牙海上霸主的历史，开启了英国日不落帝国的时代。英法两个后起之秀不光抢西班牙的蔗糖，还抢他的殖民地。他们瓜分了西班牙占领的西印度群岛，英国更是在1642年抢占巴巴多斯。十几年之后，英国人在巴巴多斯试种甘蔗并获得丰收，他们把蔗糖加工成糖浆运回老家。英法两国把西班牙从霸主的宝座上干下来以后，又开始了狗咬狗的战争。1756年至1763年，著名的7年战争爆发。参加这场战争的不仅仅有英法两国，还有普鲁士、奥地利和俄国。战争看上去是王权之争，实际上是列强争夺殖民地的战争。很明显，这场战争虽然是欧洲国家之间的战争，但是主要战场却在美洲、西非、印度和菲律宾。战争的结果是英国和普鲁士一方获胜，法国、奥地利和俄国败北。法国在美洲的殖民地几乎被英国悉数抢走，法国拼了老命才保住了新奥尔良和瓜德罗普岛，而这里恰恰到处都是甘蔗种植园。这场欧洲列强之间的战争说白了就是争夺蔗糖的战争，因为在当时蔗糖的意义就像19世纪的钢铁和20世纪的石油一样，法国人死守最后的殖民地，也是要守住最后的甘蔗种植园。这场战争死了140万人，波及好几个欧洲大国。丘吉尔评价这场战争时说，这才是真正的第一次世界大战，这可以说是蔗糖引起的世界大战了。美国独立战争，很多人都认为导火索是波士顿清查事件，其实这种观点也不全面。事实上，美国独立战争也是蔗糖引发的。当时欧洲的蔗糖竞争非常激烈，法国殖民地产的蔗糖价廉物美，英国为了保护自己的蔗糖业，就在1733年颁布糖蜜法案，对进口蔗糖课以重税。但是北美殖民地的酿造朗姆酒需要廉价的蔗糖，酿酒商就贿赂海关人员，用逃税的方法购买法国的蔗糖。英国政府发现以后，就从其他地方调来税务人员，并且规定这些人的工资从税收中发放，这样自然引起北美殖民地的不满，这至少成为北美独立战争的一个重要诱因。美国第二任总统约翰·亚当斯就亲口说过，蔗糖的问题是导致美国独立战争的重要因素，很多大事件都是由小因素导致的。荷兰在西方列强中属于后起的国家，但是荷兰从西班牙的统治下独立后迅速壮大起来，成为海上马车夫。荷兰作为列强之一，自然要到世界各地殖民。在这种背景下，荷兰的舰队发现了我们的宝岛台湾。1624年，荷兰开始了对台湾的殖民统治。荷兰人在台湾南部建立了两座城池，他们分别是热兰遮和赤嵌城，并以这两个城池为依托开展贸易活动。当时正处在明朝末年，中国的蔗糖业已经高度发达，我国用黄泥法制成的白糖雪白纯净，是蔗糖中的上品，而台湾当时也是我国重要的产糖区。荷兰人首先用强买的手段收购当地的蔗糖，然后卖到亚洲和欧洲市场。为了扩大生产，荷兰人引导当地人扩大种植甘蔗，甚至引诱大陆农民到台湾种植甘蔗。荷兰人还到福建和广东收购蔗糖，再转手销售到各地。由于荷兰人的经营，到1650年，台湾甘蔗种植面积就达到2507公顷，台湾成为荷兰重要的蔗糖生产基地，而台湾岛也因此被称为东方甜岛。就像荷兰人为蔗糖占领台湾一样，郑成功收复台湾很大程度上也是为了蔗糖。当然这样说呢，并没有否认郑成功维护国家主权的伟大功绩。1662年，郑成功率军收复台湾，结束了荷兰人对台湾的38年的统治，也开启了正式对台湾的经营。荷兰占领台湾时期，日本是台湾的重要蔗糖贸易伙伴。日本国纬度较高，不适合种植甘蔗，当然也就很难自产蔗糖。日本对蔗糖的需求主要靠从台湾进口来满足。郑成功收复台湾以后，持续维持跟日本的蔗糖贸易，靠向日本出口蔗糖。郑氏集团每年从日本换取大量的铜，用来铸造铜钱，维持台湾的经济需要。每年台湾卖到日本的蔗糖多达18000吨。清朝统一台湾以后，
仍然延续对日本蔗糖出口，当然也继续从日本输入铜。从1661年到1708年40多年的时间里，日本就有1亿多斤铜通过蔗糖贸易流入中国。为此，德川幕府向清政府提出贸易限制的要求，来缓解铜的流失。为了改变因购买蔗糖造成的贸易逆差，日本人绞尽脑汁，想通过种植甘蔗的方式来减少对中国蔗糖的依赖。但是日本能够种植甘蔗的地方太少了，只在赞岐、阿波等地方种植了少量甘蔗，而且日本人也没有掌握我们的制糖技术，只能生产粗劣的红糖。日本早就垂涎我们的东方田岛，曾经在1874年发兵占领台湾，清政府花了55万两白银才让日本人退兵。1895年清廷甲午战败，台湾落入日本之手。日本占领台湾后，所谓的台湾总督儿玉源太郎在台湾主政，他实行武士刀加糖的政策，一手用武力镇压台湾人民的反抗，一手大力发展糖业。他下令扩大甘蔗种植面积，还实行了很多促进糖业发展的政策，吸引日本的投资家投资台湾糖业。由于儿玉源太郎的经营，日本不仅不再进口蔗糖，甚至还成了蔗糖的出口国。1906年就出口蔗糖70多万担，后来日本甚至向中国出口蔗糖。到1931年，全日本蔗糖产量达到1925万担，其中台湾产量就高达1600万担。在长达半个世纪的殖民统治中，东方田岛几乎被抽干了血液。蔗糖原本是一种普通的食品，但是在跟资本结合的时代，却掌控着世界的格局。一些民族因它而强势崛起，一些民族又因它而血泪斑斑。这区区一种食品，居然掌握人类的命运500多年，引发了数不清的战争和苦难，不得不让人感叹资本的魔力。